隆重为你介绍观雾真快乐。这里是观雾的云雾步道，往山里面往山顶走的是一家人。这里是观雾山椒鱼中山椒鱼中生态中心上面。隆重为你介绍观雾真快乐的真山、快山、乐山，合称观雾真快乐。谢谢大家。解说图：真山左侧是雪山西人，真山在这里。哦，对不起，这里不是快山，这里是乐山，没错。那快山在乐山的后面，这里是假山头，后面是雪山西人。我们没有去过，也不可能去，所以不用介绍。什么奇骏山、头鹰山、公水山、大南山、火石山、中山、真山，不是快山，乐山，快山在后面。完毕，开心。这里是观雾山教育中心后面的云雾步道，这里就可以看到大坝咯。好，隆重为你介绍，最左边就是大坝了，然后是那什么，那叫什么？圣人线，自己看。雪北凯兰特昆山、北仑角雪山主峰，再来哇，连自家羊大剑山都有哎。那这里可能是一次可以看完最多白月的地方哦。然后右边是雪山西人。好，我们来看食物，这里是真山，超好的天气。来，乐山，乐山基地台雷达站。来，雪山西人，在真山的后面是雪山西人。然后开始看圣人线，双驼峰就是雪山主峰跟北仑角，然后就是圣人线。品田应该认得出来吧，大坝，哎，大坝最容易认。水桶山、酒桶山，好。雪北、雪山主峰、雪山西人，哎，真山哦，完毕。隆重为你介绍。山樱花开了没？开了，虽然不是樱王，但是有开，事实证明。来到观雾山庄旁边的雾社鹰王，这就是雾，不对，这就是观雾山庄的房间。超级大蓝天，雾社鹰王还没有开化。真山，待会我们要去，虽然没有到山顶，但是差不多。那就是雪山西人，鹰王，来看一看鹰王，鹰王好，这里是观雾山庄，雾社鹰王，其实不是没有开，是部分开。这就是啦，这就是开花喽。让你看一下雾社鹰，
摇来摇去的就是五色音。我就在五色音底下，深山和雾色鹰王，关虎山庄。临到起点，往真山步道前进。真山步道开走喽！下面是赏鸟小径，我们是往这边。先梯2公里林道，目标就是那个左边那个真山。好了，我们开始要下去走真山步道了。4.1K 的 0.0K Go， 预备备，起步起步，走，剩下 1.5 就到山顶了，整装待发。他说还有100，然后我们走了 1.43， 所以变成 2.43 了，不对， 3.43， 如果真的总共是8公里的话， 3.43， 所以还有5.57，嘿嘿，考数学 ，Go， 最后100，加油！最后松针地毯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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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观景台，真山最高点啊，不是最高点，真山步道最高点，观景台。奇怪，那个尖尖的建筑是什么？是乐山雷达站吗？恐怕是。好，赶快上去看风景。嘿嘿，圣棱线，传说中的大坝嘞。好，先看一下，所以那个是雪山主峰跟北龙角，怎么跟以前也看的都长得不一样，形状很特别。大坝现在在云里面，糟糕，对不对？对，大坝现在在云里面，看不到大坝，很抱歉。这里是真山步道观景台，现在眼睛看到的是真山，来，乐山雷达站。好，观景台所在位置，然后
那个什么真山跟真山北峰跟真山是从这里去，刚刚前面有一个那个怎么说啊，两三个楼梯，然后上去有木头围起来，然后就是叫游客不要走，但是登山客自己要走。网络上看是有牌子说禁止进入什么什么，可是这里没写。反正那里就是真山，啊，在前面应该有一个真山北峰，还是这里就叫真山北北峰。不管怎么样，这里是圣人线，雪山跟那个北棱角跟这应该是南雪山南峰吧。但是现在最重要的重点是大坝看不见，大坝在雾里面，云雾里。好，看板，真山观景台看板。1.51 跟2.62下山，好，准备下山吧。不要再录。杜鹃岭松针步道、地毯步道，没有杜鹃花中的巨人。这里是杜鹃纯岭，高高杜鹃岭。跟平常台北看到的矮矮杜鹃岭不一样。 Go 下山咯，来到登山口只剩下 1.8 左右的位置，有一个木桥，记录一下。然后一路上都会经过快木根，以前有但现在被砍光了，快木树头。注意一下，我们那个登山环形步道，真山环形步道已经走完了，接下来 1.58 都是平路了。好，陡下已经结束了，其实这边都是阶梯啊，还是右边那边比较好玩，那个什么叫什么土石树根路比较好玩，这边都是阶梯，看不意思。好，接下来没有那个了，没有爬坡了，没有下坡了，就通通都是零道 Go 啊。地毯路岩石墙壁，康庄大道地毯路的记录都说看到凉亭就表示快到出口咯。圣山白 Go 记录一下，我们走了刚好3个小时回到这里，就是从观雾山庄出发到走到观景台哦，就是绕一圈然后回到这个林道口，现在还差 2.2 公里就可以回到观雾山庄，走到这里刚好3小时 Go。 不对吧？对的，对啊，我们不应该用走的来，蜜月小径基本上就是骗人的。哦，有根大树墙啊。上去看看。快山巨木群步道记录一下。不爬意思意思。上来拍一下夕阳，哎，大块木，2根，还有倒的大树根，光是树根就这么大，倒掉的树在这里。好，记录一下夕阳 Go 下山了。